小孩子支原体咳嗽，想要断根的话，我建议首选中医治疗。昨天就输到第4天、第5天的时候，都已经特别好了。然后从昨天晚上开始又咳嗽，使劲咳嗽。我跟你说，你输液只是把血气压在里面，过2天、过1个礼拜或者过2个礼拜会马上咳得很剧烈，知道吧？不要去输液。他都是昨天晚上都咳嗽的都特别严重。临床上，很多小朋友咳嗽，去医院一检查，就被确诊为支原体肺炎。如果小朋友被确诊为支原体咳嗽，我建议大家首选中医治疗。像支原体咳嗽，大部分治疗就是吃阿奇，然后做雾化，有的是打针，这样子是把寒邪压到体内去，导致孩子咳嗽会反反复复，长期雾化打针容易损伤小孩子的脾胃，导致小孩子体内寒气积留不去，孩子容易出汗，一吹风一受凉就会反反复复咳嗽。如果想把小孩子咳嗽止住的话，必须从病根上去解决问题。中医有一句话叫见咳不止咳，要把病机病根给抓住。其实从中医的角度来说的话，支原体咳嗽大部分是体虚咳嗽，是体内有寒湿所导致，所以要用温药把体内寒湿给排出来，用补肺气的药、补脾胃的药，把表阳给固住，把脾胃功能恢复之后，小孩子咳嗽自然而然才能断根。中医只要抓准病机，精准用药，只要见咳就用止咳药，要把病邪给去掉。只要抓准病机的话，肺症就会很好。后续调理脾胃，只要小孩子舌头变红润，然后不那么容易出汗，大便正常的话，自然而然就能断根。